再回首，与这段归途。再回首，荆棘密布。这次新闻联播节目的主要内容有：欧洲共同体十国外长天天在纽约发表声明，通过对邓小平副总理、他的夫人和同他一起来访的所有的中国领导人的欢迎，我们将向中国人民表明美国人民的友谊。卡拉是一只正面对生死考验的北美驯鹿。亲爱的观众们、朋友们、同胞们，明天就是中华民族一年一度的传统节日春节了。我们代表中央电视台全体工作人员，向您致以热烈的节日的问候，并陪伴您度过愉快的除夕，等待新春钟声的敲响。4、3。朋友们，让我们加倍的努力，充满信心，满怀豪情地迎接新世纪。炸鸽子盒就是那个绿豆面，嫩一吃起来那个口感呢，太美了，可以说好极了。去往矣，数风流人物，还看今朝。近日，网剧《唐人街探案》在北京举行发布会。监制陈思诚，主演邱泽、张钧甯、王真儿、陈哲远等主创团队和一众主演纷纷出席发布会。现场的游戏中，邱泽、张钧甯还原了剧中的经典片段，邱泽通过提问寻找线索破案，两人一问一答，见招拆招，邱泽的灵魂八连问套路张钧甯，张钧甯则机智反套路回答，引得现场笑声连连。张钧甯还直言邱泽很帅很会撩，在片场更是通杀，俘获一众迷弟迷妹。在宣传现场，两人并排而坐，礼貌互动，一开始略有些尴尬，之后便恢复了放松的状态，投入工作。咪咕娱乐整理报道。